27题，我们看又换公式了，所以是不是我说的公式越复杂呢，其实题目越简单，就是只能跟公式长得完全一样的才能用，不像前面的那个平方差公式，完全平方和完全平方差那么多种变化啊。那么三元完全平方是这道题，如果你有认真听我的知识点的话，这道题直接就是秒杀，因为它可以一步就写成我们的什么呢？注意看，这里面有2个负号。那么肯定是 A、B、C 没错，但是谁是负的？谁是负的呢？你就看这2个的共同点都有 C， 说明 C 是负的 ，B 是正的。因为只要这里出现一个负号，我们的2AB、2AC、2BC 里面就会产生2个负的。哪2个是负的呢？哎，有哪个字母那个 C 是负的，对吧？那你要有 C 的才会是负的。所以说我们可以直接一步出结果。